你别笑。你在干嘛？你要干嘛？你想干嘛？确认过眼神，我遇上对的人，我挥剑转身，而现实。你现在是什么情况啊？你一天吃我的、穿我的、喝我的啊！我先碰一下你就不行了吗？我摸一下就不行吗？你信不信我打死你？我摸一下啊！别肩膀啊！我最讨厌人家碰我肩膀，不要碰我肩膀，碰我肩膀叫警察来！我真的很讨厌。啥呀？你下来呀！我真的我操！呀！哎呀！三哥，好。
快点儿，光光快点，加油！哎呀哎呀，快点快点，好，快坐坐坐，哎呦，加油加油！对对对，他俩是不是卡住了？应该卡住吧？哎来来，哎哎，成功了成功了！哎我应该成功了！等一下等一下等一下！啊！老子说哪样你都要来反驳，你个杠精儿啊！你脑壳进了浆糊吗？太难了！不不不！
这是什么造型啊？